这位是啊，郑总，这是我们《狐神》的配音演员。来来来来，我们一起来合照。来来来来来，来来来，哎，一起啊，喜上加喜。来，哎，来来看镜头。一、二、三，哎，哎哎，什么情况？你干什么呀？我好心叫你来拍照，你这是什么意思啊？不是，你概念影业再瞧不起霸都空间，也不能这么不给郑总面子吧？你配。 演员这么大脾气，耍什么大牌呀、啊？我看八成是石总教唆的吧。嗯、你看今天石总都没来，是不想跟咱郑总签约了吧？哎呀，这纪念品要是找不着，这石总可就真没法解释了。这,这哪儿去了呀、啊？这是。哎呀，石梦为这个电影付出这么多，我不能给他添麻烦。哎，哎，哎，哎呀，为了石总可真是拼了。他干嘛呀他？ 哎，这一会儿扔一会儿捡的，这什么情况啊？这是？我看啊，他就是对石总有意思，喜欢有什么意思？他不是啊，就他这样还在我石总身边混，我操！谁说的？我找到了！哎,哎，行了行了，别说了别说了，石总了。 你这怎么了？哎，哎呀！方哎，你是不是傻？ 干什么呀！我好不容易才找到的。哎，不是，石么你什么意思啊？你，你这什么态度啊？ 你要再这样下去，我我就撤资了。我，我今天来，就是跟你谈撤资的。明天解约合同会送到贵公司。郝云俊，交给你了。好，我们走。哎，这，你，哎，你不识好歹，你！ 什么情况、啊？他其实就是这个情况。啊？我，我去，这释放一下的功夫，感觉错过整个世界啊！ 先把湿衣服换下来吧，别感冒了。等会儿我去帮你挂号。谢谢、啊。这么小，看不起谁？ 他怎么知道我的 size？啊，脸不会发烧了吧？三十六度五，体温正常。那他脸怎么那么红？还有其他症状吗？他今天在冷水里泡了一分多钟，来的路上一直打喷嚏，而且你看他的脸，那么红。 确定没问题吗？回家喝点姜汤，没事，回家吧。嗯，还是开点药吧，医生。小姑娘，你男朋友不错呀，这么关心你。不是。我走吧，去外科。嗯。怎么？还有外伤啊？这个呀。 消一下毒，贴个创可贴就行了。还是包扎一下吧，走。